刚才呢，片子当中的这位藏先生说呢，自己呢过去呢有长时间的抽烟喝酒的这样一个经历，但是最近这两年呢给戒掉了。可是为什么最近这两年偏偏又得上糖尿病足了呢？那得了糖尿病之后，一定会得上糖尿病足吗？带着这些问题，有请做客今天演播室的嘉宾，哈尔滨桂生堂中医院的贾春宝博士。贾老师，你好。你好。啊，贾春宝，北京同仁堂医院特需专家，哈尔滨桂生堂中医医院院长。中医博士主任医师，世界中药学会联合会中医特色诊疗研究专业委员会理事，从事甲状腺病、糖尿病足临床与实验研究，获国家专利两项，获国家中药管理局科技交流中心重点推广项目两项。藏先生他说了，他说这个脚上就是用咱们土话说，说长了一个那个小嘎巴哈，结果就引发了一个这么严重的后果。那这个最早期的糖尿病足，它的症状是什么样的呢？是发青啊，还是什么呢？糖尿病足啊，它是一个渐进性的发展的一种疾病，它不是像啊急性感染呐、像感冒，我们昨天啥事没有，突然就来了。就是有些病症它是有明显的这种感觉的，我能感受到。那比如糖尿病足，我能不能感受到它呢？是能感受到的。一般呢，这个糖尿病啊，得了5年以后，就逐渐开始出现合并症。你比方说这个糖尿病足啊，他一开始呢，这病人就应该有感觉。还是日常的这些工作。那早期什么感觉呢？他有回来以后就觉得两个腿发酸啊，发沉。这个我们这个编导做了一个这个图，可能也是要明显的表示出这个脚上的感觉，是吧？这个图配的挺好，你看啊。这面这个像虫子啊，马叫异形感啊，总觉得这腿上啊有虫子绿绿的爬啊，有东西。你要说多明显吧，还不明显，是有是无，完了逐渐就明显了。还有这个呢，电击，电击就是疼痛啊，呲一下啊，或者病人说像针扎扎一下，酥噜一下，哎，就一下一下，但也不经常有。啊，你看看脚呢，也没变色。像那个，就明显了，用刀子。这疼痛感。哎，刀割样疼痛了。这疼痛就明显了。还有那个烧灼样疼痛。这个呢，都有轻有重。这个它是同时会出现，还是说它是不同的层级？每一个人不一样哦，不一样。有的人呢是烧灼样疼痛，有的人刀割样疼痛，有的人就这异形感，但异形感不是每个人都有哦。就这些症状嘛，不是每个人都全具备啊、是这样。但是糖尿病足经常会出现这些症状。但是，只要您脚上有其中的一种感觉了，那就意味着糖尿病足已经来了啊，已经来了。哎，就我不是要来了，已经来了，已经来了啊。除了这些症状之外呢，还有啊凉啊、麻呀、这些感觉。凉麻这两种感觉吧，其实对于很多老年人来说吧，特别容易混淆，就是他觉得哎呀我这个岁数大了，末梢循环不好。对、这是正常现象，没有问题。很多人都是这么认为。他就不往糖尿病上想。说我这年龄大了，脚凉，我穿暖和点不就好了。对呀、我这麻也岁数大了，揉一揉，尤其泡泡热水，尤其有的人再有点腰间盘突出，椎管狭窄，说我这都是腰椎来的，这也没事儿，结果呢，脚就烂了，烂了以后发现了，这不是腰椎来的，这是糖尿病足，你像我们有一位先生，他那脚都烂个窟窿，几个月都长不上，来了换药啊，你拿那个镊子往里头扎，没感觉。他依然没觉得。我说你这不疼啊？不疼啊，没有没感觉。我说这都没感觉了，你还不知道得糖尿病足了？啥叫糖尿病足啊？不知道。这前天换药，这治了1个多月了吧？现在换药知道疼了，就是吃药吃的神经恢复了。所以这个糖尿病足啊，不是说非得都烂，你没有知觉。他说，我说你没有知，你这脚走路你没知觉多长时间？这好长时间了，就这个袜子穿不穿不知道啊。他讲他就说明神经已经有问题了，神经有问题了。经常是穿着袜子找袜子，你袜子在脚上呢。所以这个糖尿病足早期症状嘛。
我们希望大家，尤其电视机前的这个糖尿病的观众朋友，认真对待，对比一下子。哎，我有没有这样的症状？有这样的症状得重视了，得要积极上医院的去，抓紧做检查，不要躲，不要怕。嗯，中医中药蕴藏着属于东方医者的智慧和人心，捍卫与执着，诠释和发展。贾春宝医生刻苦钻研，助力中医中药源远流长。我是中医博士贾春宝，主要从事甲状腺病和糖尿病毒的临床研究，从医30余年。对于甲状腺病，我们提出了合法；对于糖尿病毒，我们提出了益气温阳法。对于这两种疾病，都离不开活血化瘀、温经活络之品。我面前的这四味中药，就是我们治疗上述两种疾病常用的药品。水质破血助瘀，力量强大；白芷活血化瘀，排脓消肿；红花同样具有破血助瘀之用；山楂消食化积，调和脾胃。同一味中药，由于产地、成色、剂量、配伍的不同，其疗效也不尽相同。佳药良医，铸就健康。欢迎回来，您现在收看的是黑龙江广播电视台正在播出的《天天见一面》，我是主持人张松。那我们有节目的热线电话是0451-586-5956，您可以拨打这部热线电话来提出您的问题啊。那每一位拨打进电话的观众朋友都会获得由贾春宝老师主编的《糖尿病毒与甲状腺病的防治》这样一本专著，相信对您这个疾病的治疗是很有帮助的。像这个藏先生，他这个情况也是挺特殊的，30年糖尿病了。然后现在呢，开始脚出现问题了，那可能就是有的患者会有这样一个问题了，就是是不是我得了糖尿病，最后糖尿病族一定是我的归宿呢？这个呢，就是一个发展的历史过程，就看你历史点你跟哪个点吻合了。就是有生就有死嘛，那么有糖尿病就有合并症，这个合并症什么时间出现？这个就看我们自己的造化。我们都是，怀孕10个月生下来的宝宝，但是有的人活到60-70岁，有的人活100来岁，那你怎么讲？这40年差距怎么来的？对，这40年差距什么原因造成的？那就我们自己的造化嘛，我们自己穷造，把自己造出一身病来，我们这个不服那个不忿的，我看着谁都不顺眼，你们为什么不顺我的心呢？为什么顺你的心呢？所以人家都不可能顺你的心，对，完你就上火郁闷，你不就得病了吗？其实这就要问，就说这个60年和100年的哈，这就要问，就是前50年干嘛了？对，如果这前50年您没好好的照顾自己的身体哈，您恣意妄为，对，想干什么干什么，想干什么，那最终的结果那就只能是自己来承担了，一定是这样的。那像张先生他还有这样一个疑问，说你看我以前我喝酒。我抽烟，这两年我戒了，你看我这戒了，这脚出毛病了，这是不是我戒出毛病了？有不少病人就都这么认为的。大夫告诉你，你们说那个不让抽烟，那错了，我就是不抽烟之后，我的脚就出问题了。就我要抽烟还不至于出问题呢。我说那你怎么知道抽烟就不出问题呢？人家那个看邻居大哥，人家到现在还没戒。人家脚还没坏呢，那您看到的就是他高兴那个风光那一段，就是你看的是那一阶段，对，你没有看到最后的那个结果。我说你坐着我这儿看看，你就坐着，你看看所有的进来的坐轮椅的，你问问他，哪个不抽烟？都是这种结果啊。对，你不要是说戒烟了给你戒出那个糖尿病族来的，这是不对的。治疗这个阶段呢，因为疼的，呼天喊地的。你让他戒烟，他听你的。你吓唬他，你要不戒烟，这腿保不住。你要抽，你别治了。抽烟就得了呗。他一看你这么对他这么狠，他就不抽了，害怕了。等治好以后不是他了。治好以后，抽可怕。这叫好了伤疤，忘了疼。其实你遭的罪是自己遭的。对，这个你当时抽烟是舒服了，但是你后来的罪呢？还有的这个患者是这样的，我这一辈子没别的，我抽烟我也不抽，我就喜欢喝两口。但是你说这个喝酒，
贾老师会不会对这个糖尿病足有影响呢？今天我们这桌上还摆了几样哈，你看这是我们这个编导准备的这个小麦啤酒，啊，这个苏打水这个是，还有这是白酒啊，这个是传说中的无糖的可乐，那这几种哈，就是这个糖尿病患者喝了之后会不会有影响？这些都叫饮品呢，对，都叫饮品。我们很糖尿病人吧，嗯，都喜欢的，尤其是酒，嗯，对，还有这个，对，年轻的糖尿病人呢，喜欢喝饮料，饮料，可乐。但是人家说了，这可是零度的啊，那里边它是那个不含糖的，不含糖，嗯，这个糖呢就是狭义的糖，嗯，就是我们说那个白糖，嗯，什么糖块这个糖，但是真不含糖吗？它甜，甜是什么？甜蜜素啊，对，或者代糖，代糖品，那个代糖。带的是我们说那个狭义的糖，嗯，其实它也是糖，它是广义的糖，哦，就代糖也是糖，也是糖。那它和糖有什么区别呢？哎，它和糖的区别就是这个甜，虽然甜度很大，但它不能立马转化成能量。嗯，你要是喝糖水，立马转化成能量，它的速度会慢一点，哎，是吧？它在体内要裂解，裂解之后才能变成我们的糖。啊，这里边是阿巴斯甜，阿巴斯糖，对。嗯，就这个东西裂解到一定程度还是糖，还是糖。哎，所以要用我们的医生的话说呢，那我们为什么非得喝它呢？嗯，我们喝这个苏打水不就挺好吗？苏打水是可以的，哎，苏打水可以啊。那为什么喝甜的？哎呀，甜的舒服，甜的东西啊，嗯，对人是有害的。嗯，喝多了，我们中医叫肝，我们中医叫甜叫肝嘛。嗯，肝能令人中满，伤你的脾胃，是这样的。哎，常吃糖的人，甜的人，容易把脾胃伤了。嗯，哎，还能让你胖。嗯，所以啊，尽量咱就别喝了。嗯，既然咱都糖尿病了，咱都已经是特殊人才了，咱就来点特殊的，就喝苏打水。对，苏打水也不便宜。有的人说这个啤酒不能喝吗？这小麦啤酒这里边没有糖啊，里边这个配料表里也没写糖啊。没写，它不等于不含呐。啊。十几年前，我跟一个啤酒厂的厂长讨论这问题，他也糖尿病啊，这个还专业人士，哎，专业人士，专业生产啤酒的，啊，对，完了我就跟他聊，我说你看你们那个不有干啤吗？嗯，没糖的吗？他就笑，他说我做过试验的，嗯，我喝两瓶普通的啤酒，嗯，生的那个糖那个值喝一瓶我那个干啤。值是一样的，我说那你那个肝啤，你的肝在哪儿啊？它是肝在工艺上，不是肝在脱糖上，口味上。那白酒呢？有的人可能说了，说那个我，你看糖尿病哈，你可以那个不喝啤酒，啤酒不行，喝点白的没事儿。白酒呢，这个我们得辩证的说，嗯，白酒它第一。不升糖，嗯，它不能转化成糖，嗯，但是白酒也是这个碳水化合物嘛，它也能裂解吧，嗯，也能燃烧，嗯，它燃烧的时候自然就省了你的糖，占位了，哎，你是这意思吗？你要不喝这个酒啊，你把你吃的一个馒头就烧掉了，消掉了，哎，你喝了这个酒，那个馒头省下了，就是他把馒头的位置给占了，占了，嗯。省了馒头了，就等于多吃个馒头，哦，所以还会升糖。但是有的人说啊，你看我吃着药，我打的胰岛素，我喝的白酒，喝的二两白酒，我的血糖控制挺好。嗯，是，你现实是这样。账面上数据上看还挺好，你的血糖挺好。嗯，有专家撰文说，这个白酒有促进、提高你的药效的作用。哦，你比方说你吃了一片降糖药，你要喝点酒呢，相当于吃一片半。这就是为什么有的中药里边还加一点白酒在里边，就是为了让它增加效率。增加效率，但是呢，你不能老这么干。你总这么干呢，你那个你吃药就没准了。哦，你不知道啥时候低血糖，也不知道啥时候高血糖。喝酒啊，我们建议呢，白酒一天你最多一喝二两。别超过二两，这可以，但是要控制，哎，要控制，但是往往呢什么情况呢，我告诉他喝二两，人家就不是喝二两，嗯，人家可能喝半斤，因为喝了二两之后就不是他了啊，对，就怕呀，就是真正执行的时候啊不止于二两，对，这二两挡不住他就麻烦了。
所以这个事儿呢，还得病人本身认识到。嗯，一般的说，对于这样的病人，我们就得让他看到那些痛苦的现实，跟那些烂脚的兄弟们，就是多往医院多聊一聊，多往医院去啊，然后受一下这个教育，看一看现实情况是什么样的。所以我们一般的像这种情况，嗯，你戒不了烟，戒不了酒吗？嗯，上那边门口坐着去啊，就在那看着吧。哎，我可问问那大哥大姐，那脚都咋的了？嗯，问问人家，上换药室去看。哎，问，跟你聊聊，聊完你回头再来看病。嗯，你先别在这看了，跟你说你也不急，别出。所以有的时候我感觉就是贾老师，您作为一个这个糖尿病的专家，我觉得你要解决的不光是这个病理上的问题，你要解决心理问题。首先要解决心理问题，他得心服口服。对，他要不服，你回家吃药他都不认真。